我叫沈之遥，世人皆知我是寄养在国公府的病弱表妹，却不知我是国公嫡长子谢明旭的世子妃。只因我与他隐婚3年，对外只称兄妹，不成夫妻。我再将铺子的账对一遍，哥哥兴许就回来了。世子妃，您这账本都翻来覆去算了好几遍了，您想等世子爷回家，可他却半分不知珍惜你。不好了，世子妃，世子爷被温柔乡扣下，说是赊账不还，足足500两。什么？如意，将我的嫁妆拿来赎人。我没想到，当我火急火燎带前去赎他时，只见他毫发无伤的在饮酒，与莺莺燕燕作乐。本世子就说我是不成器的养妹啊，他肯定会带着500两，心急如焚的交到我手上。真没劲，都赏你们了。世子爷英明，你耍我！贱人，敢对世子爷不敬！谢明旭，你明知我有哮喘，你明明要下来。不去，本世子暂时还不想玩出人命，都退下吧。沈之遥，吃药。让你滚！听我把心事都写进夜色。觉得很委屈吗？可本世子就是在羞辱你，大不了和离。自小我就认定你。你以为我一个瞎子和你一个病秧子是天作之合吗？我们拜过天地3年了，我与你隐婚，置你于暗中，你该不会还喜欢我？你是我的夫君。够了，沈之遥，你只是国公府卑贱如泥的童养媳，我娶你，深情不愿。我看着他，回想起多年前，他好似也是这般冷脸看我。我与谢明旭的过去，还需从6年前说起。彼时我年仅12，在一场凛冬里失忆，身上仅剩1纸婚约。官差将我领到国公府，知道我应是国公府的童养媳。泪痣，我望着眼前人的泪痣，脑海里有道人影一闪而过，只觉他应当是我所寻之人。你是大哥哥，你救了我，还说过等我长大会娶我的。什么大哥哥？哪来的奶娃娃说胡话？莫非是父亲生前与人谈好一桩婚事，子女要与谢氏子弟结亲？可这婚约被撕了半纸，只知这小丫头姓名，竟不知她什么来头。明旭刚在战场上瞎了眼，京中贵女多嫌恶，不愿联姻。如今平白来个童养媳，不就能冲喜？可明旭自伤后便极为敏感孤傲，不喜被人插手他的婚姻呢。先瞒着，让2人以兄妹相处，时间长了，明旭自会开窍。那时我遗失了所有，只记得大哥哥凭着眼角那枚泪痣，坚信他就是谢明旭。谁啊？哥哥，瑶瑶怕，妈妈都不管瑶瑶。怎么？你以为本世子就会管你？你别哭了呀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别哭了别哭了。哎呀，胆小虎不穿鞋就瞎跑，那帮废物怎么照看的？看本世子怎么收拾他们。又闹什么呀？瑶瑶，让哥哥抱着睡。真麻烦。哥哥，你对瑶瑶真好。你觉得我好，是因为你没有见过我坏的模样。会有多坏？坏到让你觉得这辈子怎么会有个这般混账又一无是处的瞎子哥哥，只能仰仗家族荣耀令你蒙羞。哥哥救过瑶瑶，瑶瑶绝不会嫌弃哥哥。瑶瑶会做哥哥的小妻子。直至我及亲那年，婚期将近，我与谢明旭那场兄妹和睦的美梦被撕碎。他与爹娘大吵一架，扬言誓不与我成婚。最后说一遍，退婚。最后说一遍，退婚。逆子，你与瑶瑶本就有婚约，这么多年来，国公府收养她，是将她当做未来世子妃来给你冲喜的。谢明旭都当了5年的废物纨绔，这辈子就这样了。在我心里，沈之遥只是我的妹妹，为何她要因我而被困在后宅？来人，将世子绑上，押着他拜天地，入洞房。哥哥，沈之遥，你也要像他们那样逼我。告诉你，说你非要成为我所谓的世子妃，那就只能隐婚。好，不昭告天下，不明媒正娶，这样你也忍得？哥哥，时间久了，我兴许就能捂热你的心。除非我死，否则我都不会碰你。沈之遥，你敢自裁？不是的，哥哥不愿碰我，伯父伯母那边肯定不乐意，这样就没人怪哥哥了。都想起来了。是我高看自己，以为3年隐婚便真能捂热你的心。继续。世子爷，今日这场戏演的，我是瞎了，但不代表看不见你们自作主张。我家的小丫头只能我欺负。
3年来，你替我试药，尝尽百毒，我自然也会履行承诺，治好他的眼。但我好奇，你身患哮喘，却甘做药人，为了那人当真值得？无论如何，他是当年救过我的大哥哥，也是我一世记忆里唯一的曙光。哥哥一直希望和离，可就算和离，我也想做最后的努力。世子爷，您这眼纱能摘下了。当真？我的儿啊，老天开眼了！这才是本国公的骄傲啊！我竟真的痊愈，这是不是就意味着……哎，听说国公府的世子爷谢明旭治好了眼，还以为他这辈子都是废人呢。犹记得他当年是骁勇善战的小将军，更是老皇帝身边极为得宠的红人呐。如今痊愈，再次跻身京都第一贵公子，身无婚配，炙手可热，这得有多少闺秀想嫁给他呀？小小，神医无故治好我的眼，是不是你与他做了什么交易？从前我怨天尤人，皆因不愿你有个废物夫君。可如今我眼睛好了，我能正军功，能给你哥哥，没关系的，我只是在还幼时你对我的救命之恩。又是，沈之遥，若这救命恩人不是我，若这婚约对象不是你，是不是就会离我而去？哥哥，你好凶啊！阿旭，你我青梅竹马，自你眼下后，我受家中逼迫，不得已与你断绝来往。可如今我身患绝症，才认清自己的心。阿旭，你能不能陪我走过最后一段时光？不行，哥哥，我跟他，你只能选一个。隐婚3年来，纵使我是国公府默认的世子妃，在他面前也不过是个卑贱的童养媳。本以为我治好他的眼睛，便能捂热他的心，谁知他患了绝症的白月光归来。本世怎么照顾你？哥哥，让他走好不好？小小，只准你有白月光，不准我有吗？小丫头，听说你与阿旭名为兄妹，实为夫妻，可这强求来的姻缘，哪里抵得过早死的白月光？你既打听清楚了，还恬不知耻，实在恶心！瑶瑶，他哥哥，救我！这点我死不了。哥哥，这一次你可以彻底摆脱我的纠缠了。摄政王道，闲杂人等退避。我不曾想，当我即将被吞没在火海之时，会有一人不顾一切闯入，视若珍宝般把我抱入怀中。当年粉雕玉琢的血团，怎成了这副脏兮兮的模样？小叔，你怎么会惊了？一场大火将我隐婚3年的心酸焚烧成灰烬，也让我恢复了记忆。原来我是金陵首富唯一的女儿，家中有3位哥哥：温文尔雅大哥、风流倜傥2哥、高脸之花3哥，皆宠我入骨，视作掌心糖，生怕坏了。可越被保护的这般好，我便越叛逆。那年9岁，独自上山恰遇狼群。在那天际无发之际，狼群被射杀，他仿如天神一般降临。小雪就不漂亮了。彼时他是下旬金陵的摄政王谢君妃，家中因救命之恩与他结盟，我便日日抱紧大佬的大腿，他一时一摇，将我自尊自爱自强。记住，小雪团，走错路不可怕，关键是要有重头再来的勇气。哪天你想退缩了，就回头看看，哥哥永远在你身后。然而仅仅3年，他便要回京了。大哥哥，你不要瑶瑶了嘛！本上都说救命之恩以身相许，你是不是看不上瑶瑶？等你长大，本王娶你。你不准骗我！婚约为证，此生有效。后来我舍不下他，便离家出走，上京寻他。结果就此失忆，阴差阳错进了国公府，成了他侄子的世子妃。凤朝首富归隐金陵多年，如今怎么举家进京，浩荡出行？听说是刚回京探亲的摄政王帮他们找回了失散多年的小女儿呢，也就是寄养在国公府的病弱表妹沈之遥，才遭了场火劫，就因祸得福。瑶瑶，我是二哥，就是小时候抢你糖葫芦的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哎，你懂不懂尊老啊？我是大哥，我先来的。够了，别吓到瑶瑶。我是最疼你的3哥。大哥、2哥、3哥，哎，我都记起你们了。瑶瑶在这儿过得一点也不开心。爸，世子爷来访，外头雨大，怎么都赶不走他。哼，让我们会会这个贼种。本世子来是为了带走夫妻，遥遥的家在国公府，而非摄政王府。谁敢拦我，我便杀谁！大少、2少、3少到！你们是小小哥哥？谢明旭，你个贼老子早就知道，你与瑶瑶隐婚3年，成亲之时该有的礼数全没有，他与无名无分，跟着你有什么区别？我们捧在掌心的明珠被你这般糟践，你还有脸来？伤了瑶瑶的心，就别再妄想痴缠。我们会带她回金陵。这位大舅子，我的错，我会承担，但我必须要见瑶瑶。
5年不见，小许团长大了，嫁了人，却被搓磨成这样。侄儿，你绝非良配。那以小叔之气，谁才配？本王。谢明旭，我们谈一谈吧。小小，你可有不是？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我见火势微弱，便赌气选了秦岚薇，想让你多在意我一些，想让我知道你不是非我不可，对吗？谢明旭，我记起一切了，你的确不是大哥哥，他不会这样对我。自隐婚那日起，我便背向和离树，直到你我没有转圜余地时，我便放手成全你。如今倒真是派上用场了。小小，你要做什么？胡海里，在我跟他之前，你的选择是有意或无意，都不重要了。你早知你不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这婚约对象也不是你，是我认错了。我只是不敢正视自己，我从前多骄傲，却沦落成废人，我自己都觉得此生无望，更别提给心上人幸福。如今好不容易好起来了，小小，对你从来都不是什么兄弟之情，而是男女之情。所以隐婚3年来，你待我冷漠，就似钝刀慢磨，换得我血肉模糊。谢明旭，最后一遍，我累了，也不想陪你玩了。我们和离吧。沈之遥，我不会和离。如今眼睛好了，还未补偿你。你能给本王一样补偿，甚至更好。谢君斐，你是我小叔，凭什么觊觎之嫌？就凭本王才是他的婚约对象。竟然是你，竟然是我小叔。丽水，你是大哥哥，你救了我，还说过等我长大会娶我的。哥哥，时间久了，我兴许就能捂热你的心。哥哥，没关系的，我只是在还幼时你对我的救命之恩。你我都有泪之恩，生得7分相似，怪不得瑶瑶是以后会认错，将我当成了你。他那一声哥哥，原来从来都不是叫我，对我满心满眼的信任与喜欢，也只是因为你。我早就知道，我以为我能改变。谢明旭，谢氏子孙做到你这份上，你真是丢尽列祖列宗的脸。你早知自己并非他口中的那位大哥哥，却将错就错，嘴上不愿耽误他，心里却舍不下他。若你做的果断，本王还敬佩你傲骨铮铮；可你以爱之名做尽伤害之事，如今给你机会，你也不中用。小孩子喝什么酒？我不是小孩，我长大了，能合法成亲。哥哥，我知晓白日里你是为了打消他念想才这么说的。谢谢你，这些年我失忆了，认错了人，还嫁给别人，隐婚3年，我配不上你，这纸婚约也做不得数吧。乖乖，你怎知本王不想娶你？哇塞，这凤朝首富一家才到京都就买了最大的宅子，还摆了3000桌酒席，这是要给自家失散多年的真千金办一场最盛大的认亲宴呢。看，摄政王也来捧场了，快低头，别冲撞他。今日举办此宴，一为庆贺沈家掌上明珠回归，二为昭告小女婚事，与王爷定亲。少时婚约，当真作数。本王重信重诺，为你守身如玉。我年长你5岁，倘若再不娶媳妇，可叫我孤独终老，你可忍心？我不在乎你与他的阴差阳错，我只在乎你与我的久别重逢。这天下，本王唯独认定了你，就求求你，你便于负责。这未婚妻真漂亮。传闻摄政王谢君斐冷酷无情，曾有女子壮着胆爬上他的床，都被他毫不犹豫的一箭穿心。我还以为他这辈子都孤家寡人了呢。如今不声不响就与首富千金有了婚事，看来英雄也为美人折腰啊。王爷，你是被这个贱人给蒙蔽了。诸位可知，她嫁过国公府世子爷，也就是王爷侄子谢明旭。她对外隐婚3年，却还不守妇道，勾三搭四。瞧着清楚，没想到竟是一个水性杨花的二婚女，与叔侄都有纠葛。前些日子还听闻他3位哥哥与谢明旭大打出手，看来是有了摄政王这高枝，才舍弃世子爷吧。这一家子都在欺负人呐。瑶瑶，你与明旭就算闹脾气和离，也终究是夫妻呀，怎能改嫁呢？嫁的还是他的小叔，这传出去不就是让谢氏一族蒙羞吗？瑶瑶啊，你对得起这些年我
们将你当做儿媳般照顾吗？如今怎能弃我国公府5年养恩不顾，攀龙附凤啊？是不是将你当做儿媳般照顾吗？是一种圣王高知。他随心和我入我梦境的幻想。曾几何时，我多希望我能有一场盛大的婚礼向世人昭告，我就是谢明旭的世子妃，而非默默无闻的隐婚受辱。可没想到，如今却是作为家丑被揭露在世人眼前。老不死的，瑶瑶在你们这受尽委屈，还敢道德绑架？哪来的苍蝇？撵出去！别怕，瑶瑶，哥哥们在。国公爷，你在定亲宴上闹事是要与本王作对，是本王心悦瑶瑶，是本王要娶瑶瑶，你们却只会指责一个女子，真是可笑。哼，纵使本王是他小叔又如何？哪怕老子是他祖宗，他这个兔崽子抓不住机会，丢了瑶瑶这颗明珠，本王为何不能抢？有人撑腰的感觉真好。你是我最小的弟弟，如今权倾朝野，我哪里敢与您叫板？可沈之遥是我们国公府培养已久的儿媳妇，她欠了我们那么多。瑶瑶，你究竟为何要这般没良心？好，既然你们要这么说，那我就同你们一笔一笔的算清账。我同谢明旭成亲那日，没有明媒正娶，没有八抬大轿，仅仅只是在府里仓促行了拜堂礼。他是不愿操办，想要隐婚，可在你们二老心里，我也只是个无人撑腰的童养媳，犯不着昭告天下吧。瑶瑶，你无亲无故办婚宴也是浪费，就听明旭的吧。关上门，下人都知道你是世子妃就够了。后来我操持家事，孝敬公婆，一睁眼便是家长里短，一闭眼便是孤枕难眠。他冷落我，你们看在眼里，却只会鞭策我成为一个贤妻良母。忍着点儿，这有什么的？做妻子的呀，最要紧的就是3从4德。好，我听你们的，以他为主，为这个家奉献一切。隐婚3年来，我昼夜不休的经营国公府名下商铺，这生意冷清的店面起死回生，为你们赚得盆满钵满。我甘愿沦为神医药人偿百度，才换来神医施以援手，治好谢明旭的眼。做儿媳，我心安理得；做妻子，我更问心无愧。可我失去自我，都换来了什么？我一刻不敢懈怠，只因知晓这不是我的家，我随时会被赶出去。而我做的一切，早就抵过你们所谓的5年养恨，欠国公府的也早就10倍奉还。如今抢我，只是因为我是首富的小女儿吧？不是这样的，瑶瑶，我们也很疼你啊。瑶瑶，不会了，对不起，是我来迟了，我的瑶瑶再也不会这么哭了。够了，爹娘，这场闹剧到此为止吧。瑶瑶没有亏欠过国公府，是我亏欠了她。我早就知晓瑶瑶的婚约对象不是我，却为了一己私欲隐瞒真相。她是明珠，却因我隐婚蒙尘。这些年，我既不舍放下，又不舍耽误，是我的优柔寡断委屈了她，千错万错皆在我身。你我合力已成定局，我今日所来，也并非向你摇尾乞怜，只不过是想向世人昭告，沈之遥，你是天底下最好的女娘，是我配不上你。侄子谢明旭，风霜已稀落白头，我还在这里等候，蹉跎秋风吹落满地轻舟。距那场盛大的认亲宴结束已有3月，我穿上嫁衣，戴上凤冠，终于在新雪过后的第一个春日里，嫁给了当年心心念念的意中人。祭拜天地10里红妆，高朋满座，锣鼓喧天不休。过去我曾缺失的3书6聘，明媒正娶，所有谢明旭没有给我的，他都一一补给我，更是捧上世间最好。2拜高堂，世人皆说这是一场让无数女子艳羡的婚礼，夫妻对拜，而我的眼中回是我的如意郎君。小娇娇怎么掉小珍珠了？我只是太高兴了，庆幸初心事归来省事。本王总以为世人的陈词滥调都是无病呻吟，真的会有人会愿意同另一个人天长地久。如今有了你，还知何谓？得偿我愿做鸳鸯不羡仙。你听我把心事都写进夜色，就让月光温柔轻轻地诉说。娘亲，我们去居营找爹爹好不好？整整1天没见了，爹爹从来没有离家这么久。那我们偷偷去找他，给他个惊喜吧。听说哥哥成亲前常住在军营，我也想了解一下我不在的这些年里，他的生活是怎样的。王妃驾到，宏图一生。你们认识我？当然了，外界都传王爷不近女色，但军中大伙儿都知晓，王爷有个小媳妇儿，早早定好了婚约，只等长大了就娶呢。那这是如何传遍军营的？是因为王爷
也从没有隐瞒过自己的婚事。过去案桌上摆着您的小泥人，推举无数美人献媚。如今成了婚，迎帐里挂的都是您的画像。看来这些年军匪哥哥很少难得嘛。王妃，嘘，退下吧。猜猜我是谁？乖，你早就发现我了。本王早就记住了你的脚步声，自是一下就认出。但瑶瑶想玩，本王就会陪你一直玩下去。厌气烦。好香的卡鲁歌啊！爹爹最疼我们了，肯定会先给。阿弟，这么多年你还是没长进，在爹爹心里最宠的宝是娘亲。不说了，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，你给阿姐考吧。苦命啊！是子爷的信鸽。哦，看吧，这兔崽子自请终身驻守边疆，谅他也不敢来挖本王的墙角。今年的生辰礼应该送到瑶瑶手上了吧？送是送到了，属下就是好奇，您为何不干脆连2位小殿下的一起准备了呢？又不是我的子，管他们干嘛？没有就是没有，找他们爹要去。哇，好看！又没有我们的份了。人流迢迢，他却如枫叶般明媚张扬，盛放在星火之下，仿佛最耀眼的风景。明天是不是整个军营就会传遍王爷跳舞的事情了？瑶瑶明知无论什么时候我都不会拒绝你，唯愿长相思，长相守，长相依，岁岁年年不负卿。3月有个人马，他浅草声催促，